大家好，我是捷达豪利选挖小信，今天呢来带大家看一台由我司改造的多功能选挖钻机。这台机器呢同时配备了凯氏钻进、套管跟进、CFA 长螺旋工艺、FDP 集土桩，以及能够安装液压锤，实现了一机多用。捷达豪利一直秉承着以技术引领行业发展的理念，打造多功能选挖钻机生产基地。如果大家有感兴趣的话，可以随时跟我联系。